舒适的空间里品味时光交错，日月轮转，在这静谧的光影中惬意无比。在这里你就是你自己，与朋友一起，那些年少时的梦、文学、爱情、关于穿越世界的旅行，还有那些年的意难平，都浓缩在这杯酒里，可以诉说内心最深处的声音，是这个世界最真实的表达，是所有情感最浓烈的传递。向往生活的力量，在这里，贺兰山东麓。